2楼。啊？那不是乱的哟。我那电车都不排，你排几点了？我那车头装备贵，我装备比我车个都贵。哪能做啊？现在你不敢去开噻，烧起来你不敢去开噻，它要爆啊！4楼起火了呀！火力，哪可能嘛？它起火嘛还不疯了哟！那香炉这儿照着来了。那烟子杠杠的，我感觉。我看我那边看见有烟子。把你个管子拿去嘛，我在4楼去看一下。我管子够了呀。啊？我不要管子。那我把管子拿到22楼去了。嗯。我到22楼去等你们嘛。21楼。21楼等你们嘛。嗯。你去4楼看起火了到电话。没坐电梯了。我们直接下去嘛。下21楼噻。上去见到这痕迹了吗？啊。要等一不？要噻，我一个人怕的嘛。晓得噻，我胆子小的嘛。我的感觉有点烟噻。要问是啥范老师噻。哎，找到老子插一根管子，有不？我这儿的找。还有那个？都啷个都？上面没固定的，操，10公分，我操！直接加钱不够吗？不够噻。草摔了的哈，妈给你那个锯10公分喽。啊？给那个锯10公分，你那个有长的的嘛？给，能不能给个直接不？没直接。1万就是看吊死的啷个？我觉得够了噻，拿上来比差一点点儿啊，差10公分我预求得到哦。哦，也是浪迹工长，你锯10到20公分给我都问题不大，你锯下嘴嘴儿我管真的给。啊？够不够？再下点嘛。太下。啊，得行了。哎，拿2个直接给我。2个。啊。那嘛。莫都紧了嘛，斗起都行了嘛。那一来有见那长，我的见得短。得行了噻。啊。得行了，啥意思？反正哎呀。我烦了。看看你。看过也莫跟我说这哈。这些没？得行的呀。我的眼睛都是刺。越大爷。看嘛，刚好的。现在是那个意思不？像你。嘿嘿。哎呦。我就看范老师那儿弄来怎么样？这空调都是含在我的卡脚的。啊。这空调都是含在我卡脚的。
啊？哎，换个劲儿了，有火在日，瑶瑶就早都想起来了。